女朋友睡前能有多磨人？老公，我要喝水睡。我要喝热的。等会儿给你倒热的，行吗？现在就去倒，为什么要等一会儿？我太渴了。我有点不行。老公，我身材好吗？我身材好吗，老公？好。老公，我胖吗？不胖。我真的不胖吗？不胖。老公，你真好，老公贴贴贴贴。你们怎么不洗澡啊？不洗了。那怎么还是臭的身上？快去洗澡。那衣服能不能帮我收一下吗？不是你放的吗？帮我收一下吗？这能怎么了？是不是不爱我了？老公，我手机呢？这。老公，你快看这个，老公，你看呐、啊，太好玩了，他太可爱了，太可爱了，老公，你会离开我吗？我不会。老公，你快看这个，太好玩了。哎，不行，两点了，我睡觉了。哦，老公晚安。晚安，宝宝。亲我一口，我饿了，但是我要减肥，我不能吃，我要加油，加油。该去心跳加速，该去巅峰。老公。这太好吃了、啊、又给我吃了了，你看又要胖了。为什么不拦着我？我要吃东西你就让我吃，明天又得胖了。